3月6日晚，创造营2021第二季排名公布，前11名尤为瞩目，毕竟是出道位。1到11排名依次为米卡、范多、周柯宇、河马、任盈鹏、刘宇、张家元、李玟、林默、奥斯卡、庆烈。创造营2021，米卡依据稳居人气第一，人气超能打，赞多第二，周柯宇第三，河马第四。相比第一季，赞多、河马进步两个名次，周柯宇倒退一个名次，都是最高位，成绩相对稳定。第五名任盈鹏和第七名张家元两轮排名始终位居中列，有明日之子的人际基础，又有大公司的背景，两位出道似乎都不是问题。力丸第八，林默第九，奥斯卡第十，三个人三轮名次一样，不进也不退。庆烈第十一，首次挤出出道位。其中刘宇排名被质疑防爆，官博评论下粉丝们骂声一片，你们怎么敢把各项排名第一的选手压到第六，打头第一排名第六真有你的。刘宇这种数据明显断层第一，这里排名第六，鹅把人当傻子呢？前面几个有哪个能赢过他的数据？刘宇怎么可能第六呢？路人都看不下去了，人都傻了，我真情实感的被撵到地上去了。连我不搞笑的朋友都问我刘宇怎么才第六，我不信这个排名就真的离谱。你是傻子不代表粉丝是傻子，再防爆刘宇你就等着胡吧。几乎都在为第六名的刘宇抱屈抱怨，质疑节目对他实行了防爆操作。节目更新的第三期，刘宇确实表现出色，出评级时他凭借国风舞蹈惊艳全场，和赞多高手互动，给观众留下了深刻的印象。第一次公演，刘宇表现高难度曲目连，展现出了超高实力，再加国风美男子的魅力形象，刘宇圈粉能力杠杠的。目前组内数据名单显示，刘宇各项数据名列前茅，几乎不是第一就是第二，怎么到了综合排名就是居第六呢？粉丝们当然不服。资本参加选秀难免存在不为人知的暗箱操作，粉丝出现质疑声也属正常，质疑反映粉丝焦虑情绪。今年的创造营竞争比往年更加激烈，国际学员的加入使今年创四出道位更加拥挤，统共11个出道位，可是优秀学员远不止11位。撇开前11名不讲，后排甘望星、尹浩宇、刘璋、高清晨、景龙、邵明明、傅思超、韩佩泉、锦旗太祥、胡叶涛，哪一个不是有才华有人气的小哥哥？将来他们中任何一个不出的都是意难平。以小编多年的秀粉经验，选秀名次要到赛季中段才会逐渐稳定，一般最具商业价值的才会坐上 C 位的宝座，中途出现反转，可能还会上演黑马逆袭的桥段，且一定会有人被卡位淘汰。总之戏剧化，充满了套路。今年创造营学员优秀者居多，各家粉丝都想让爱豆高位出道，但依然有很多不可控的因素控制着最后的结果，粉丝们能做的也只有尽力而投票了。你支持的学员进出道位了吗？